成都属于过渡性气候，凤凰山专业足球场采用冷进行草与暖进行草交替更换的方式来养护场地。每年六到七月份，冷进行草随着气温的升高会逐渐死亡，是正常的自然现象。场馆会根据赛程的安排进行一次夏季草更换。目前凤凰山专业足球场夏季草已养护完毕，期待七月三号的闪亮登场。